岛上的风，作者莫言。008岛实在小，小的可怜巴巴。要不是某年某月某日岛上驻上了一支队伍，要不是彭城要塞区某位首长用阿拉伯数字给这个岛编了号，那么它连个名字也不会有。小岛面积 0.3平方公里，岛上荒草没息，杂树丛生，树上海鸟成群。最近2年，岛上又添了一种动物，家猫变成的野猫。家猫的上岛要从要塞区冯司令的上岛谈起。1980年春，冯司令从新疆大戈壁滩调到彭城要塞区，为了熟悉情况，他乘上船运大队的登陆艇，把区内各岛转了一遍。他在008岛上发现野草鲜嫩，淡水充足，便忽然生出妙想。回到彭城后，责令后勤部买了100只小兔、100只鸡雏，送上了008岛。冯司令命令岛上驻军只管把鸡兔放开，任它们自生自长，反正四面是海，跑不了。几年之后，008岛就会鸡兔成群，就会成为天然鸡兔场，岛上战士的生活就会大大改善。但是富有想象力的冯司令却犯了一个很大的错误，他只看到了岛上的野草和淡水，却没有看到岛上那些无穷无尽的石缝里藏着成群结队的大老鼠。这些老鼠像海盗一样凶狠，无法无天，在很短的时间内就把送上岛的200个小动物消灭殆尽，剩下的几只小兔子被岛上驻军战士苏扣扣放在自己的床底下，用一只纸箱子保护起来，也未能逃脱海老鼠那尖利的牙齿。岛上又黑又壮的驻军战士刘全宝回胶东探家时，也呼声奇响，求亲拜友，搞了10几只大小不一的猫，用纸箱子装上了海岛。他想来个一物降一物的战术，把岛上的老鼠消灭干净之后，再来实行冯司令的大胆设想。谁知道刘全宝历尽千辛万苦，在火车上、轮船上挨了列车员、服务员若干次训斥，说好说歹才未被罚款。总之是好不容易运上海岛来的猫。可是这猫竟不敢与海老鼠作对，反而狼狈为奸，专门爬上树去偷吃海鸟的幼雏。008岛上天真烂漫的新战士苏扣扣，竟天真烂漫地给冯司令写了一封天真烂漫的信。他向冯司令报告了天然鸡兔场的破产和家猫的改行，请求冯司令送20只羊羔或2头肚皮上带白花的小奶牛上岛。苏扣扣在信的末尾写道：冯司令，要是这个计划实现了的话，那么等您下次上岛时，我们就可以用牛奶和羊肉包子招待您了。冯司令看了这封信，没顾上处理，就接到紧急通知到军区开会去了，信随便地放在书桌上。他的在 W 城大学读书的女儿冯琪琪放暑假回来，正愁着在小小的彭城无法打发漫长的假期，看到苏扣扣这封信，高兴得差点蹦起来。这个生物系动物专业的高材生，达尔文的狂热崇拜者，立即找到要塞区参谋长，说明了要上岛考察的意思。参谋长把电话挂到船运大队，船运大队的03号登陆艇恰好要往甘泉岛守备连送给养，008岛是他们的第一站，正好把冯琪琪带上。03号登陆艇停在008岛那片狭小的海滩前的海面上，放下小艇，把岛上驻军半个月的给养和半个月的报刊书信，连同冯琪琪送上沙滩。03号艇上面孔黝黑、牙齿洁白的小艇长亲自跑上沙滩，把岛上驻军最高首长、副班长李丹拉到一边，郑重交代道：老弟，那位是冯司令的千金，方名冯琪琪，不知哪根神经不正常，要上岛考察什么生存竞争，最适者生存。见鬼！参谋长要我告诉你们，一定要保证他的安全，少他一根汗毛，把你10根胡子。李丹用眼睛瞥瞥站在沙滩上啪啪按动照相机快门给海岛拍照的冯琪琪，问他是干什么的。 W 城大学学动物的，疯丫头，要塞大院1号种子。当心别让他爱上你，爱上你倒也好，那你这个守岛7年的2茬光棍就有靠山了。老弟，你是怎么搞的，连个老婆都看不住？行喽，老兄，别提这些恶心事了。李丹与小艇长同年入伍，都是北京人，说起话来也就不顾忌。你也天生是笨蛋，要是我就不同意离，硬给他拖着。小艇长抽出一根烟扔给李丹，自己也抽出一根点上。听说你连那个第三者的毫毛也没动一根。
要是我，先揍他一顿，然后到法院告他一状。妈的，老子在海岛为你们站岗放哨，你们在后边拆散我们的家庭，难道这还不犯法？算了吧，庭长先生，本人现在不去为这些事伤脑筋。你们这些两栖动物闲着没事，就多给报纸上的道德法庭写几篇文章，为当兵的摇旗呐喊。现在最现实的问题是，你给我带来了麻烦。岛上只有3间东倒西歪的屋子，一场台风就能刮倒。你让我怎么安排他睡觉？安排进大石缝里，让毒蛇和野猫把它吃掉？随你的便，反正我把它交给你时，不缺胳膊不少腿。小艇长拉着李丹来到冯琪琪面前。冯琪琪同志，这位是李副班长，008岛的酋长，你的吃喝住行由他负责。女达尔文，本人不能奉陪了，半个月后我来接你下岛，祝你考察顺利。小艇长像移交一件珍贵文物一样，把冯琪琪交代给李丹，便跳上小艇向大艇划去。他的03号艇还要赶到甘泉岛去。008岛离甘泉岛还有30海里，而这时7月的太阳已经距离海面不远，海水已被阳光映照的一片金黄，成群的海鸟也抖动着染着紫红色光辉的翅膀，啼叫着在小岛上空盘旋着。尽管这008岛上有几十只凶恶的野猫，可它们还是在这儿栖息做巢，生儿育女。冯琪琪是个脖颈光滑洁净，双腿颀长优雅的漂亮姑娘。此刻，这个健美的胸脯上挂着 W 城大学白底黑字校徽，头戴一顶花边小草帽的姑娘，正站在008岛的金色沙滩上，在全岛驻军的睽睽目光下受着审查。所谓全岛驻军，其实不过4个大兵：白净面皮的副班长李丹，黑不溜秋的刘全宝，小胡子乌黑的向天，满脸绒毛的苏扣扣。4个大兵专注的目光使一向泼辣大胆闻名于 W 大学生物系和要塞区大院的冯琪琪也有些不自在起来。他面皮有点微微发烧，心里也有些惶恐。但他毕竟是江门虎女，毕竟是最崇拜达尔文，并多次用达尔文的生存竞争理论来解释人类社会，认为人与人之间也是最强者生存的未来的动物学家。他向前跨了一步，莞尔一笑之后说：“干嘛这样看着我？好像我是从海里爬上来的女特务。欢迎您小岛考察，冯琪琪同志。”李丹不卑不亢地说：“冯琪琪，好美的名字！你是踏上我们008岛的第一个女性，你给我们这些孤岛鲁滨逊带来了光明。”留着小胡子的向天油腔滑调地说：“胡扯淡！俺孩子他娘去年还上岛住了2个多月，连你的臭袜子都洗过，她难道不是女性？”胶东大汉刘全宝愤愤不平地反驳向天：“她当然不算，女性是指那些年轻漂亮的姑娘。”向天狡辩着：“那你说你妈妈要算男性了？”刘全宝闷声闷气地问：“老刘，干嘛要骂人呢？”向天满脸发红，尴尬地说：“哈哈，谬论家又被庄户孙打败了。”苏扣扣拍着手笑起来：“得了，得了，苏扣扣，做你的奶牛梦去吧。明天冯司令就会给你送2头奶牛来。”向天嘲弄道：“你怎么不让冯司令给你送个媳妇来？老向你不相信，等到冯司令真把奶牛送来，挤了牛奶你别喝。”苏扣扣说：“冯司令会管你这些屁事？他老人家早就把008岛给忘了，你那封信不知在哪个自治楼里睡觉里。”向天轻蔑地皱皱鼻子：“上次冯司令来岛，那是新官上任3把火，是为了登报扬名。你没看到军区小报登着冯司令视察海岛，关心战士生活，解决战士困难？狗屁！”向天，李丹愠怒地喝道：“闭住你的嘴巴，把这袋土豆扛到伙房去。”副司令，别发火嘛，不让说咱不说还不行。他弯下腰说：“来，老刘，把麻袋给我搭到肩上。”刘全宝和苏扣扣把满满一麻包土豆抬到向天背上，向天吭吭哧哧地走了。“冯琪琪同志，请不要见怪，我们就是这样生活的。”李丹不冷不热地对冯琪琪说。冯琪琪点点头，他抬头望望扛着沉重的麻包在前边歪歪斜斜地走着的向天，心情一时很复杂。他对苏扣扣说：“小苏，据我所知，你那封信冯司令看了，也没扔到自治楼里，你是怎么知道的？”
苏扣扣惊诧地问：“我是他的女儿？”啊！苏扣扣和刘全宝惊愕地睁大了眼睛。李丹脸色冷漠，夹起2袋子面粉，向着营房走去。李丹率领着3个大兵，在那间储藏室里为冯琪琪安了一张床板。008岛上没有招待被褥，李丹摘下了自己的蚊帐，老刘抽出了自己的褥子，苏扣扣拿出自己的被子，向天拿出自己的棉衣，捆成一个枕头，七拼八凑，总算把这个千金小姐的床给铺好了。晚饭是在战士们的宿舍吃的，冯琪琪慷慨地拿出带来的2袋牛肉干让战士们吃，但只有向天吃了几块。老刘和苏扣扣看着李丹的脸色，李丹不吃，他们也不吃，这反倒弄得冯琪琪很尴尬。晚饭后，李丹送给冯琪琪一个手电筒、2支蜡烛、1盒火柴，把他送到储藏室，转身就走了。海岛的夜晚冰凉潮湿，海浪冲撞着房子后边的礁石，发出阵阵轰鸣。冯琪琪在跳动的蜡烛下枯坐了一会儿，觉得寂寞无聊，便吹灭蜡烛，拉开被子睡觉。潮湿的被褥使他感到浑身难受，翻来覆去睡不着。海浪轰鸣的间隙里，传来一种若有若无的时断时续之声，像蛇在草丛中爬，像钢丝在风里颤抖，像精灵在黑暗中庸庸低语。冯琪琪不觉有些害怕起来，便翻身下床，又重新点起蜡烛。床板下忽然传来滋滋的怪叫声，他沁亮手电灯一看，差点吓昏过去。原来一条胳膊粗的黑蛇缠住一只大老鼠。冯琪琪惊叫一声，夺门而出。住在隔壁的战士们闻声跑来。蛇！冯琪琪结结巴巴地用手指着储藏室。李丹捏着手电筒走进去，对着床铺下照了照，若无其事地说：“蛇为我们除害，很好嘛。哎，你不是上岛来考察生存竞争的吗？就从这里开始吧。你别怕，蛇根本不会向人主动进攻，我刚来时也怕得要死，后来才不怕了。我们副班长说，他们刚上岛时见蛇就打，结果把老鼠的天敌打光了，老鼠才猖獗起来。现在蛇是我们岛上的重点保护动物里。”苏扣扣说：“我敢跟蛇一个床上睡觉。”向天说。苏扣扣说：“老向就会吹牛皮，有本事你把这条黑花蛇拿到床上去，我今天夜里替你站一班岗。”向天去拿把铁锹来。李丹支派走向天，对冯琪琪笑了笑。有的人以为小岛上除了音乐就是诗，可不知道小岛上还有粗话和牢骚。我是研究动物的，你研究人吗？人也是动物。马克思说，猴体解剖是人体解剖的一把钥匙。我想，动物之间的关系也是理解人与人之间关系的一把钥匙。这是错误类比。哈，你还学过逻辑？只要拿出钱走到书店里，对当兵的和大学生一视同仁。你现在自学的方向是正前方。向天拿来铁锹，把那条和老鼠纠缠在一起的蛇铲出去，扔在草丛里。惊魂未定的冯琪琪沁着电筒，把储藏室的每个角落都照遍了，唯恐再有一条蛇钻出来。第二天早晨，冯琪琪在朦朦胧胧中听到海滩上有噼噼啪啪的声响。起初他以为大兵们在放机关枪，连忙爬起来一看，呵，原来是4个大兵围在一起放鞭炮。海滩上落了一层花花绿绿的碎纸片，空中弥漫着硝烟气味。苏扣扣那张娃娃脸上满是笑容，她站在一块突兀的礁石上，高声喊道：“妈妈，17年前您在这个时刻生下了我，现在我站在大海中向您致敬。您的儿子17岁了，能为您站岗了，身高1.62.5米了，体重不知道，反正比刚当兵时长胖了。妈妈，我挺想您。”副班长说：“站在礁石上高声喊您就会听到的，妈妈。”冯琪琪的心猛地颤抖了一下，他急忙跑回屋去拿来照相机，想把苏扣扣站在礁石上喊妈妈的情景摄下来。可是等他回来时，苏扣扣已经跳下礁石，向着他走来。“老冯同志，今天我过生日，副班长决定放假，全班为我庆祝，你愿意参加吗？”苏扣扣期待地望着他。“愿意，当然愿意。”苏扣扣站在礁石上，那一番真情高喊，好像推开了冯琪琪心灵深处的一扇窗户，
从那里吹出了一股温暖的风，传出了一种委婉的音乐，使他鼻子酸溜溜的难受。他决定推迟自己的考察计划，先来考察这几个守岛兵，尤其是那个谜一般的副班长，也许这比他原来的计划有意义得多。副班长，老冯同志也要参加我的庆寿大会。苏扣扣高兴地对李丹说。李丹笑着点点头。上午9点钟，潮水退下去了。沙滩上，4个守岛兵和冯琪琪围圈而坐。同志们，今天是小苏同志的17诞辰。他基本上还是个小孩，可是他已经在这远离大陆的小岛上过了1年，晚上站岗，白天巡逻，一年四季，风霜雨雪，永远是那么欢欢乐乐，无忧无虑。我提议为我们这个小兄弟的17大寿干杯。李丹眼眶潮湿地说着，举起装满了白开水的搪瓷杯来。干杯！4个搪瓷杯和一个铁碗碰到一起，水溅了出来。每个人都喝了一口白开水。苏扣扣提议，今天是我的生日，每人要出一个节目为我祝寿，行不行啊？大家都点头答应。第一个节目，请副班长为我做首诗。苏扣扣点将了。胡扯淡，我哪会作诗？别谦虚了，副司令，谁不知道你是大诗人？军区报上3天2头发作品。向天嘴里嚼着冯琪琪拿来的巧克力说。好吧。李丹双手搂住膝盖，默想片刻，低低地吟额道：我爱岛，我爱岛上的风，因为他永远眷恋着海岛，即使去趟大陆，也总是匆匆地赶回来，像一个忠诚的守岛兵。这算什么事？简直是大白话。向天高叫道：副司令，来一首有味的关于爱情的。这一首里就全是爱情。李丹说。不假，全是爱情。那海风不就像我老刘吗？即使去趟大陆，也是匆匆地赶回来。俺孩子他娘眼泪在眼眶里打转，刚会走路的小儿子扎煞着小手叫爸爸。当时我那心呐，全都是爱情啊，就像那大浪头淹没礁石，哗，千百条小溪从礁石上往下流。我想，何必呢？守岛7年了，连儿子的义务都尽够了，该回去了。可俺孩子他娘说，海生他爸只管走你的，别记挂俺娘们，我饿不着，冻不着，村里照顾的挺好，你就在那安心干吧。领导上不撵你走，你自己别要求往家走。可俺那口子真不愧是胶东老根据地的女人呐。呵，老刘，今儿是给扣扣祝寿，怎么又把孩子他娘给扯出来了？向天不耐烦地说。说吧，老刘，我愿意听。说说大嫂是怎么爱上你的。苏扣扣道。算了，不说了，还是给你祝寿。那么，老刘，唱支歌吧，唱个山东小调送情郎。苏扣扣说。老刘，你行行好，千万别唱，你那嗓门杀人不用刀。向天挖苦道。老刘，唱吧。李丹说。憨厚的老刘脸上突然显得肃穆起来，他把2只大手放在膝盖上来回擦着，脸憋得红红的，吭哧了半天，突然抬起头。他的嗓音醇厚，唱起歌来气势非常好听。送情郎送到大门外，妹妹送郎一双鞋，千针万线一片心，打不败老蒋你别回来。送情郎送到大路边，妹妹掏出2块大洋钱，这一块你拿着路上做盘缠，这一块你拿着去买香烟。这些年来，冯琪琪听过各种各样的歌唱表演，但那些衣着华丽的歌唱家的歌声里，都缺乏老刘的歌声里所蕴含着的真情和魅力。老刘的歌声唤醒了他心灵深处深藏不露的女人的温情，他感到自己好像在海浪上漂浮，而歌声就是拖住他的浪花。老刘，你唱得太好了。冯琪琪举起水杯说，我提议为小苏的17大寿，也为老刘的那位妹妹干杯。干杯。该你了，老向，出个什么节目？苏扣扣问。我说个笑话。有一个县官做寿。不听，说过多少遍了。好，另说一个。有一个小伙子对姑娘说，你要这要那的，不怕人家说你是个高价姑娘吗？姑娘说，生命诚可贵，爱情价更高嘛。没劲。老刘道。
我再说一个，不信说不笑你们。算了，老向。苏扣扣说着，看了一眼李丹。李丹脸色阴沉，额头上显出2道深深的皱纹。副班长，对不起，我不是有意触你的伤疤。向天嗫嚅着说。副班长，这样的坏女人不值得留恋，她跟你离了正好。你要是不嫌弃俺胶东姑娘长得腰粗脸黑，就让俺孩子他娘给你介绍一个，保证贞洁可靠。那样，副班长可就回不了北京了。向天说。回北京干嘛？北京有什么好的？满街筒子是人，汽车来回窜，走个路都提心吊胆的，哪如俺胶东好？俗话说，烟台苹果来杨梨，胶东姑娘不用提。好了，兄弟们，为了小苏的17大寿，干杯！李丹举起搪瓷缸，把半缸紫水咕咚咕咚喝下去。小苏，我也要为你出个节目吗？冯琪琪低声问。谢谢你，老冯同志，老冯，冯大姐，你就给我讲讲生存竞争，最适者生存吧。一切生物都有高速率增加的倾向，因此不可避免的就出现了生存斗争。这种斗争是残酷的，你死我活的，而有以同种间的个体斗争最为剧烈，而本种同性的个体间的斗争更为剧烈，其结果并不是失败的竞争者死去，而是他少留后代。雄性鳄鱼当要占有雌性的时候，它战斗、叫嚣、还走；雄孔雀把美丽的尾巴极小心地展开，吸引伴侣。总之，对于两性分离的动物，在大多数情形下，为了占有雌者，便在雄者之间发生了斗争。最强有力的雄者往往取得胜利，成功取决于雄者具有的特别武器，或者防御方法，或者魅力。轻微的优势就会导致胜利。这就是说，在自然界里，这是一条普遍规律，当然不一定适用于人类社会。冯琪琪面红耳赤地解释着，他忽然觉得，他奉之为人生信条的理论有着明显的局限性。对于人，对于这些兵，如果机械的套用和推论，那将要出现很多的不可解释的矛盾。你总算学聪明了一点，冯琪琪同志。有的男人并不一定使用他的特别武器、防御方法和魅力，有的女人也不一定去注意这些东西。人是动物，但动物不是人。李丹说。3个战士瞅着他们的副班长和面色苍白的冯琪琪，仿佛坠进了10里烟雾。而这时，明丽的太阳竟不知何时变得灰蒙蒙的了，有大块大块的铅灰色的乌云从东南方向滚滚飘来。雾蒙蒙的海面上开始涌起了一排排平滑的长浪，那长浪仿佛长得无边无沿，像一道道田埂追赶着向这片小小的沙滩涌来。海面上的鸟低低地盘旋着，惊恐不安地叫着。向天，今天早晨收听天气预报了吗？李丹问。没有。4个大兵的脸都阴沉起来。眼下正是台风季节，而这一列列的长浪就是一个最危险的信号。冯琪琪根本没来得及进行他的生存竞争考察，就被大风关了禁闭。他自小跟随当兵的爸爸走南闯北，也算得上是个见过世面的姑娘。内蒙古草原的白毛风，新疆戈壁滩的黄沙风，她都见过。可是那些风比起008岛的风来，简直都不值一提了。那天上午，海上起了长浪之后，苏扣扣祝寿大会仓皇而散。这个祝寿会本身就开得不吉利。冯琪琪暗想，刘全宝忙忙碌碌地去做饭，苏扣扣到岛上的山泉那儿去备水，李丹和向天合着水泥堵塞房子裂开的缝隙。冯琪琪从向天的骂骂咧咧中知道了这排没有任何防风加固措施的简陋住房还是60年代初期第一批驻岛兵盖的，几十年没有翻修过。甘泉岛守备连向要塞区后勤部连打了几个关于翻修008岛营房的报告，但都如石沉大海，没有消息。妈的，老子要是在这次大风中被这破房子砸死，一缕冤魂不散，先去把后勤部长掐死。向天骂道。李丹瞪他一眼，他不说了。半夜时分，冯琪琪被一种惊天动地的声响惊醒了。房子外面犹如万炮齐鸣，瓢泼般的大雨像密集的子弹扫射着房瓦，一道道纵横交错的闪电，一个个带着浓烈焦糊味的炸雷，仿佛就在房顶上。冯琪琪透过玻璃窗向外看去，借着一阵阵耀眼的电光，他看到岛上的树木都几乎匍匐在地上，
瓦岩上的流水像湍急的瀑布飞泻而下，岛上成了一个水世界。他感到房子在哆哆嗦嗦地抖动，房梁也在咯咯滋滋地响。他恐惧地拉过被子蒙住了脑袋，尽管那条被子上有一股浓重的汗酸味，他也全然不顾了。老天保佑，总算熬过了提心吊胆的一夜。第二天清晨，暴雨停歇，但风力没有削减。冯琪琪站在床板上，望着狂暴的海，他已经分不清哪是谁哪是天了。海天连成一气，融为一体，变成一锅沸腾的滚水。远处海面上那些狼牙般的礁石也看不见了。这情景让冯琪琪不寒而栗。台风要把一个瘦长的姑娘卷到大海里，简直不费吹灰之力。因此，他只能胆战心惊地在这间阴暗的储藏室里徘徊。桌上有老刘亲手做的6个大馒头，足够他吃3天的。桌子下边放着2暖壶开水，够他喝2天。一张废报纸上摆着6条烧熟的咸巴鱼，够他吃半个月。所以，尽管形势险恶、孤独、寂寞，心里发毛，但毕竟死不了人。狂风暴雨一直折腾了1天2夜。早晨，风停了。这突然的安静竟使冯琪琪更加惶惶不安。他的年轻健美的身躯竟一阵阵不由自主地颤抖，像在风雨中发抖的树叶。他没有勇气去打开那扇门，然而大兵们已经把门敲响了。老冯，冯大姐还活着吗？苏扣扣在门外哈哈地笑起来。冯琪琪不愿意将自己的软弱暴露给别人看，赶忙整衣整容，平神吸气，平平静静地开了门。让你受惊了。李丹那双眼里仿佛有火花跳跃了一下，也不知是嘲讽还是关切。我欣赏了一幅壮丽的油画。冯琪琪轻松地说，大难不死，必有后福，说不定我向天以后的日子就好过了。别高兴得太早了，先生，这是台风眼。刘全宝顶了向天一句，台风还有眼？生物系高材生对气象学一窍不通，惊诧地问。没有人来向他解释台风眼的问题，大家一起跑到高坡上，张望着愤怒的海。尽管此时觉察不到风的流动，耳边听不到风的呼啸，但海水还在躁动咆哮。海中央好像有无数的恶龙在厮杀，一片片高如屋脊的黑色浪头拥拥挤挤的、漫无方向的在海中碰撞，浪头碰着浪头，像一群巨人在摔跤角逐。前边的倒下去，后边的站起来。整个海面成了一片奇峰突兀、怪石的山峦。海空中没有一只鸟，海鸟正躲在岩缝里缩着脖子打哆嗦。小岛的树木微微抬起折弯的腰，好像随时准备趴下去。一些满身绒毛的鸟雏被摔死在地上。这时，冯琪琪忽然想起了爸爸的关于天然鸡兔场的设想，要是老头子经过一番零零八倒暴风雨的洗礼，绝对不会生出这般天真的幻想的。那兔那鸡能经得起这样激烈的风吹雨打吗？即使岛上没老鼠，看来苏扣扣的牛羊设想也许可行。冯琪琪想着，不禁哑然失笑。他已决定回去后一定要把这里的情况向老头子报告，撺掇爸爸给零零八倒，给苏扣扣送几只羊、几头牛。而这时又一个奇特的自然景象令这位未来的女学者冯琪琪眼界大开。只见那厚厚阴沉犹如一块沉重幕布的灰色天空忽然裂开一条缝，露出了一线瓦蓝的天空。那线晴空蓝的刺目耀眼，令人不敢仰视，像苍天的一只眼睛。这就是所谓的天眼开吗？谁知道那天眼周围则是立体的云，层层高耸，像一道悬崖峭壁。冯琪琪被这瑰丽的景象惊得目瞪口呆，面孔白得没有一丝血色。他偷偷地看了一下4个大兵，发现他们也都面有惶然之状。看来这天眼开的景象，他们也是初次见到。上帝保佑，阿门。向天滑稽地在胸前画了一个十字。天眼很快就闭上了，天又变得昏暗起来，云层也越压越低。在不远处的海面上，云朵与浪头连接在一起，一大朵一大朵飞速旋转的黑云仿佛在浪间穿行。云与浪组成一道环形的高墙，在一步步地向里压缩拥挤。小岛变成一个井底，井壁是海水，恶浪如张牙舞爪的怪云。空气凝重，气压越降越低，
一种大难临头的恐怖使岛上的生物都像死去了一般鸦雀无声。冯琪琪看到在一条石缝里蹲着2只浑身精湿的野猫，扎煞着又长又硬的胡子，眼睛发着绿光，一动也不动。另一条石缝里，几十只海鸟拼命挤在一起，几十条细长的鸟脖子簇拥起来，仿佛有一只无形的大手在捏拢着它们。我给你们讲个笑话。有一个地理老师说，月亮大得很，那上边可以住几万万人。一个小学生突然笑起来，老师问：你笑什么？学生说：老师，月亮变成月牙的时候，那上边的人多么拥挤啊！向天舌头打着嘟噜说完笑话，冯琪琪、苏扣扣、刘全宝都笑了，但那笑容宛如一道淡淡的霞光，顷刻就消失了。唯有李丹朗声大笑，笑得那么开朗，那么真诚。向天，你这个笑话质量高，等台风过后，你把它写下来，寄到《中国青年报》星期刊去，肯定能发表。我就是从那上边学来的。大家又一次忍不住地笑了。向天却一反常态，抽抽搭搭的像要哭起来。妈的，这鬼地方，这鬼风，老子要是这次死不了，说啥也要打铺盖下岛，哪怕到大陆上去蹲监狱，也比待在这鬼地方好。窝囊废！刘全宝鄙夷地骂了一句。老弟，擦干眼泪，赶快上伙房烧水做饭。老刘，你也去。小扣扣跟我一起去，把我们的宿舍给冯琪琪腾一间，离得近点，准备万一。走，去搬床铺。李丹拍拍向天的肩头，又转过脸来问冯琪琪：你同意吗？谢谢。冯琪琪忽然感到有股热流哽住嗓子，泪水溢出了眼眶。等台风过后，让我们一起来考察008岛的生物链条，我们当兵的对这个也很感兴趣。李丹脸上那种一贯的冰冷讥讽的表情消失了，他真诚地说。冯琪琪永远也忘不了李丹这一瞬间所表现出来的细腻感情，这个心灵上烙着巨大创伤的年轻人，那真诚的面孔显得十分感人。年轻的人们分头忙碌起来。李丹和苏扣扣随着冯琪琪来到储藏室，帮助冯琪琪搬家。冯琪琪把牙缸、牙刷等杂物归拢好，又顺手从墙上摘下那顶用金黄色麦秸编织而成、俏皮的帽檐上镶着花边的遮阳小草帽。这时，他凭着下意识感到有2道炽热的目光盯着他的手。他抬起头，果然看到李丹的那一瞬间又变得复杂莫测的眼神。你喜欢吗？这顶草帽是我同学回北京时从工艺商店排队买的。他说，现在北京姑娘最时兴戴这种草帽，如果你喜欢，就送给你。冯琪琪语无伦次地说着。不喜欢。李丹摇摇头，走上前去，把被子搬走了。冯琪琪一把拉住苏扣扣，问：小苏，告诉我，这是怎么回事？副班长的爱人，不，那个坏女人，就是被人用一顶花边草帽引去了的。不，我也说不清楚。苏扣扣慌慌张张地说：副班长，这就台床板吗？如果一场巨大的台风是一台戏剧，那么如田埂般平滑的浪头在海上奔涌追逐就是序幕。第一个风浪冲击波是不同凡响的初潮，令人心灵压抑、张皇失措的台风眼是惊心动魄的过渡，而台风眼之后的风暴就是真正的高潮。冯琪琪上岛后第5天下午，这个高潮就铺天盖地地展开了。起初，5个年轻人还在一起说说笑笑，可当台风眼匆匆过去，强台风最疯狂的第一声怒吼从大洋里扑上小岛之后，谈笑就成为不可能的了。大家按照事先的布置，把武器、食物放在身边，随时准备在房子经受不住暴风雨时冲出去。冯琪琪是刘全宝的重点保护对象，如果一旦发生情况，刘全宝就要不顾一切保护他，这是李丹暗暗交代给刘全宝的命令。对008岛上这几间简陋的房屋来说，最大的威胁好像不是风，因为它建筑在岛子避风的低洼处，它的后边是一排屏障般的礁石，所以尽管几十年来年年台风不断，但都未能摧毁它。但这一次却不同了，这一次的台风引起了强烈的海啸，一个个高如山峰的黑色巨浪飞过礁石，像一颗颗重磅炸弹，带着毁灭一切的气势，劈头盖脸地对着房子砸下来。
5个年轻人围成一团，瞅着四壁和摇摇欲坠的房顶，在狂风巨浪中，他们觉得这房屋像纸糊的玩具一样，随时都可能坍塌在地上。副班长李丹面有踌躇之色，他正在紧张思索，权衡着撤出房屋与留在屋里凭侥幸度过这场灾难的利弊。但这时，房子里的人听到一阵如群狼叫嚎，如鼓角齐鸣，如裂帛，如惊雷，如迪斯科滚石音乐般的巨响，房顶塌陷下来，海水灌进房子，窗玻璃蹦成无数碎片。快，带上武器冲出去！李丹高喊着。在海的嘈杂吼声中，李丹的喊叫微弱的就像蚊虫在遥远的地方嗡嗡嘤嘤。刘全宝把冲锋枪甩上肩头，拉住吓得已浑身瘫软、双眼迷离的冯琪琪，一脚踢开房门，冲了出去。海水哗啦一声涌进屋来。向天什么也没顾上拿，空手从窗口跳了出去。这时，又一个巨大的浪头砸下来，海水混杂着房顶上的砖石瓦块落了下来。一根沉重的水泥预制梁打在正在把班用轻机枪抡上肩头的苏扣扣的腰上，苏扣扣扑倒在水里。房子的后墙经不起这连续的打击，像一个疲乏的老人一样缓缓地倒过来。李丹脸色铁青，一步冲上前去，用他那瘦削的肩头顶住了那堵墙壁。快来救扣扣！他竭尽全力喊了一声。被风吹得紧贴石阶小路，拖着冯琪琪向高坡爬行的刘全宝隐隐约约听到李丹的喊声，回头一看，只见面色惨白的向天跟在他的身后，李丹和苏扣扣没有出来。向天，你妈的！刘全宝把冯琪琪推到向天那里，喊道：紧拉住他！便团拢身子，一个就地18滚滚回到已泡在海水中的房子里。他掀起水泥预制梁，把昏迷不醒的苏扣扣拖出来。这时，那堵危墙已经压弯了李丹瘦瘦的身躯。李丹的军帽已被海水冲走，头发凌乱地粘在脸上，嘴唇上流出了血。手托着苏扣扣的刘全宝一步跨出房门，没及回头，就听到背后轰隆一声闷响，砸起的水花溅了几丈高。副班长！被风浪冲击的左摇右晃的刘全宝大叫一声，泪水就蒙住了双眼。副班长双手紧紧地抓住一棵小树的冯琪琪和向天也撕肝裂胆地叫了一声。刘全宝背着苏扣扣，像一只海豹一样慢慢地往上爬，海水时而淹没他，时而又露出他。等他来到向天身边时，回头一看，他们的营房已无影无踪，只有在风浪喘息的间隙里，才可以看到瘫在水里的房顶。冯琪琪两眼发直地盯着那吞没了李丹的地方，那里有一个金黄色的圆点跳动了一下，又跳动了一下，是他的那顶漂亮的遮阳小草帽。副班长！刘全宝、冯琪琪、向天一起喊叫。然而回答他们的只有风浪、海水、雷鸣、电闪、鞭子一样的急雨，一排巨浪滚过。冯琪琪那顶曾使副班长李丹触景生情的花边草帽也消失得无影无踪。刘全宝背着苏扣扣，向天拉着冯琪琪，一点一点地向小岛中心的制高点爬去。那里虽然他们的小岗楼早已被台风掀下大海，但岗楼后边的岩石上有一个凹进去的石下，也许能够安身。当他们挣扎到那里时，都已衣衫褴褛，遍身泥泞。刘全宝的2个膝盖血肉模糊，苏扣扣依然昏迷不醒。站在小岛的制高点上，3个年轻人再次认识了台风这个横行自肆的恶魔的狰狞面目。大学生冯琪琪从牙缝里嘶嘶地向里吸着凉气，心脏像被攥住了的小鸟一样扑棱乱跳。他甚至无法从他的词汇仓库里挑出几个语词来形容这歇斯底里大发作的世界。连刘全宝这个7年的老海岛兵也是第一次面对面的见到这骇人的景象，那黑脸上爆起了一层鸡皮疙瘩。向天的小脸焦黄发灰，双目呆滞无光，看起来他的心里也在刮台风，也许是在为那片刻的怯懦而后悔吧。那挺班用轻机枪本来是应该由他负责带出的，副班长有明确的分工。可是他不但扔下了轻机枪，连自己的半自动步枪也扔掉了。这场台风的强烈程度却是罕见的。在他们眼前，
还与天连在一起，浪花像节日的礼花，在空中成片成片的迸散飞溅，急雨抽打着浪花，浪花与急雨交织在一起，无情地冲刷着这此刻更加显小，小的如一粒弹丸的小岛。天地之间都是灰色，这颜色随着怒潮的起落，不时发生着变化，时而铁灰，时而深灰，时而又是拂晓前那种淡雅的银灰色。那风也是漫无方向的乱撞乱碰，像一条被网住了的鲨鱼，恨不得把天地间的一切撕咬得七零八落。在这个小小的石下里，竟然聚集了这么多的生物。尸毛贴着骨头，拖着长长的死蛇般的尾巴的野猫，惊吓得叽叽咕咕乱叫着的海鸟，这些本来是冤家对头的生物，竟然也挤在一起。海鸟们甘愿冒着被野猫吞掉的危险而栖身石下，这又令动物专业大学生冯琪琪那根对动物生存现象最敏感的神经向大脑中枢传递了几个信息，但这信息稍纵即逝，犹如敲打碎石时蹦出的火星。向天发疯似的从刘全宝肩上摘下冲锋枪，一下子扣倒了扳机，30发子弹在几秒钟内喷吐出去，弹头打的石下里火星飞蹦，乱石飞溅。有一块尖利的石片贴着冯琪琪的腮边飞出去，使他的脸上渗出了一层小血珠。十几只野猫死的死，伤的伤，活着的凄厉的叫着，蹭蹭的窜出去。那些海鸟扑棱棱的飞出去，有的即刻就被狂风像卷着一片枯叶一样抛了出去，有的则又大着胆子，啧棱着翅膀飞回石下。谁让你随便开枪？刘全宝放下苏扣扣，踢了向天一脚，夺回冲锋枪，骂道：妈的，对着处生逞英雄！刚才你要不跳窗逃走，副班长能？我该死啊！向天蹲在地上，双手狠命地撕扯着乱蓬蓬的头发，嘶哑着嗓子哭起来。冯琪琪和刘全宝把苏扣扣安置在石下的最里边。苏扣扣呼吸急促，两条眉毛在上上下下的跳动，看来他的伤很重。冯琪琪伸手摸摸他的脉搏，脉搏缓慢重浊。冯琪琪仔细端详着苏扣扣，忽然发现这个小兵十分漂亮，那小小的双脚上翘的嘴巴，长长的睫毛，突出的光滑明竟没有一丝皱纹的额头。他真想俯下脸去吻吻这个可爱的小弟弟，但毕竟男女有别，况且对方是个大兵。他不知道狂风还能刮多久，不知道这个小战士的命运如何，甚至还不知道自己的命运如何。他心里发起酸来，便紧紧地咬住嘴唇，把那哽咽之声强咽下来，泪水却汩汩地从他脸上流下。反正水花时时飞溅过来，谁也分不清他脸上是泪水还是海水与水的混合物。4个年轻人从风暴海啸的魔掌中逃到石下已经2个多小时。扣扣醒过来一次，但很快就昏睡过去。冯琪琪的那块在如此狼狈的迁徙中竟然没有丢失，而且还滴滴答答走个不停的罗马女表的时针刚刚指向6点，天地间就拉开了无边无际的夜幕。石下里漆黑无光，只有远处的海面上，近处的礁石上，因海水激烈震荡，海浪猛烈碰撞，而使某些发光浮游生物和发光细菌放出一片片闪闪烁烁的绿色灵光。这是一个真正的饥寒交迫之夜。刘全宝把裤子、褂子全脱下来，盖在了苏扣扣身上，自己身上只穿着裤衩背心。冯琪琪穿着一件薄薄的无袖连衣裙，这种衣服只能遮体不能避寒，风雨袭来，冯琪琪感到像赤身跳进冰水之中，浑身麻木，仿佛连舌头也僵硬了。幸亏向天把自己的军衣脱下来披到他身上，才使他感到稍微好受了点。半夜时分，雨停了，那风势也好像有所减弱，海洋深处那种震耳欲聋、毫无间隔的喧嚣也变得有了节奏。这时，苏扣扣又一次醒过来了。副班长，副班长，机枪！这是苏扣扣醒来的第一句话。刘全宝、冯琪琪、向天百感交集地围拢过来。刘全宝握住了苏扣扣的一只手，向天握住了苏扣扣另一只手，冯琪琪双手摩挲着苏扣扣冰凉的下巴，3个人一时说不出话来。副班长，我们这是到哪儿了？苏扣扣挣扎着要坐起来，但是被砸折了的脊椎一阵剧痛，使他不得不平躺下去。扣扣，我们是在岗楼后边的石下里，刘全宝低沉地说。副班长呢？
副班长还在营房里。副班长啊，我对不起你，扣扣，我也对不起你，都是因为我贪生怕死。向天泣不成声地说。苏扣扣嚎啕大哭起来，哭得完全像个小男孩，像个失去了兄长的小弟弟。冯琪琪痉挛的手指级巨地抚摸着苏扣扣的脸，泪水落到了自己的手上和苏扣扣的腮上。以后的几个小时，谁也没有再说一句话。痛苦的沉默，沉默更增加了痛苦。黎明时分，风势进一步减弱，夜色渐渐消退，他们已经能彼此看清疲惫不堪的面孔和忧郁的目光。凌晨5点，阴霾的天空中竟然钻出了大半个惨白的月亮，将它那寒冷的光辉洒在海面上，洒在小岛上。继而又有几颗绿色的星星世世探探地从云层里露出来，惊恐不安地盯着薄雾缭绕、动荡不安的海。副班长真的死了吗？他前几天不是还给我祝寿吗？他不是还念了一首诗吗？老刘，你不是要从胶东给他介绍个对象吗？你们骗我，你们骗我！苏扣扣又哭起来。3个年轻人谁也不回答苏扣扣，各自的心里却都在想着那个面色白净、刚毅冷静的李丹。在苏扣扣断断续续的哭声中，传出1、2声窒息般的抽泣，那是冯琪琪没有忍住的悲声。扣扣，别哭了，副班长牺牲了，但我们还要活下去，我们还要高高兴兴的守海岛。向天，你不是会讲笑话吗？来，给大家讲一个。刘全宝笑着说。有一个地理老师对学生说，晚上向天说不下去了。冯琪琪同志，请您再给小扣扣讲讲生存竞争吧，讲讲什么孔雀的羽毛。我没有资格，我没有资格，是你们的行动。副班长粉碎了我的最适者生存。他说人是动物，但动物不是人。老刘，唱个送情郎吧，唱给副班长听。苏扣扣满脸泪水，盯着刘全宝的眼睛说：我唱，我唱。刘全宝坐直身子，沙哑着嗓子唱起来。送情郎送到大道上，妹妹两眼泪汪汪。哥哥你一去多保重。打完了老蒋快回家乡。天亮了，东边的天海相接处出现了一片血红色的朝霞，太阳慢慢爬出海面，像一张巨大的剪纸贴在东边天上。这是台风停歇的第2天早晨，也是冯琪琪上岛的第6个早晨。昨天副班长的遗体他们找到了，丢失的武器他们找到了，几口袋粘成一团的面粉和1麻袋土豆他们也找到了。可是他们没有火，没有了能把面粉和土豆变成熟食的火。饥饿在威胁着4个年轻人。冯琪琪学着战士们的样子，咔嚓咔嚓地啃了几个生土豆，肠胃就开始绞痛起来，疼得汗珠直冒，趴在沙滩上打滚。苏扣扣病情日渐严重，他开始发高烧，说胡话，整日昏迷不醒了。一大早，他们就站在沙滩上向甘泉岛方向遥望，那里有他们的连部，有他们的连长指导员，有几艘可以来往于各岛之间的机帆船。他们从清晨等到中午，两眼发酸地盯着大海，海上平静无风，飘动着乳白色的青烟。可是没有船来，没有那熟悉的机帆船的影子。向天，走，再去找信号枪。刘全宝对着向天怒吼一声，摇摇晃晃地朝着那片废墟走去。连里跟他们约定过，如有紧急情况，就在晚上打3颗红色信号弹。可是他们的信号枪、信号弹都不知被风浪卷到哪个角落里去了。几个小时后，食指鲜血淋淋的刘全宝和向天又重新坐回到沙滩上。刘全宝捏着一块拳头大的湿面团，大口大口地吞下去。吞完了，他站起来，平静地对冯琪琪和向天说：小冯、小向，情况是这样，你们都看到了。我们这几个人要撑到连里的船或大陆上的船来是不成问题的，可是这样小扣子就完了。现在唯有一条路，游到甘泉岛去，让连里派船来急救。不行，到甘泉岛有30海里，你们游不过去。冯琪琪激动地说：我能游过去。刘全宝脱下衣服摔在沙滩上，说：小向，这2天我对你态度不好，你别见怪。我走后，你一定要照顾好小冯和扣扣。向天不说话，大口吞着生面团。我走了。刘全宝向大海扑去。回来，老刘。
向天一把拉住刘全宝的胳膊，声泪俱下地说：“老刘，好大哥，扣扣受伤，副班长的死都是我的过错造成的，你就把这个赎罪的机会留给我吧。我是党员，是老战士，身体比你好。”刘全宝甩开向天的手，疾步向大海走去。老刘，你回来！向天追上刘全宝，死死地拽住他。刘全宝双眼血红，一拳把向天打倒在地，纵身跳进海水。向天跑回到他们存放武器的地方，抓起枪对天连放3枪，尖利的枪声呼啸着从空中飞过。刘全宝水淋淋地走上沙滩，目光灼灼地盯着向天逼过来。混蛋，你打算干什么？老刘，你要是不把这次机会让给我，我就自杀。向天扔掉枪，一步一步地向着海走去，海水没了他的脚踝，没了他的膝盖，没了他的胸腹。他忽地俯下身，双臂一挥一挥的，渐渐消失在那一层层洁白的浪花里。小向，注意保存体力。刘全宝的嗓音低沉的像一个老人。小向，祝你成功。冯琪琪低声地说，这声音只有他自己才听得到。1年之后的一个阳光明媚的日子里，008岛中央那个石头砌成的馒头状陵墓前站着4个人。冯琪琪，李丹同志，我又来看你了。1年前那次008岛之行，使我的灵魂得到了净化。我从你身上，从你的战友身上，认识到了人生的真正意义。我抛掉了自己视为圣经的社会达尔文主义，写了入党申请书。你的那首《岛上的风》，我已经工笔誊抄在一个最美丽的笔记本的首页上，让我现在默诵一遍，来安慰你的英灵吧。刘全宝，副班长，俺老刘复员了，回家包了10亩地，日子过得挺好。眼下地里没活，就趁便来看看你。我回去后把你的事对你嫂子说了，她呀，泪蛋子噼里啪啦的流。她说，要是你不死，说啥也要把海生的小姨嫁给你。海生他小姨可是个俊姑娘，不像你嫂子傻大黑粗，可惜没有等到你。苏扣扣，副班长，我亲爱的兄长，本来躺在这岛上的应该是我，可是你却抢去了。我在要塞区医院住了3个月，治好了伤。冯司令把我留在司令部当公务员，可是我始终眷恋着008岛，眷恋着你。今年3月份，我陪着平司令来看过你一次，老头子站在你面前，为你鞠了3个躬，我看见他眼睛里满是泪水。向天，副班长，副司令，我现在也是这岛上的副司令了。那场台风之后，我回过头去看了看自己走过来的脚印，都是那么7歪8扭的，我惭愧啊。副班长，聊以自慰的是，那天我终于游上了甘泉岛，调来了机帆船，挽救了扣扣年轻的生命，减轻了我一点罪孽。副班长，开饭了。新建成的平顶钢筋水泥营房里，有一个穿着白工作服的战士在叫喊。4个年轻人缓缓地抬起头来。冯琪琪用朦胧的泪眼看了看那块黑色的大理石墓碑，那墓碑在他眼前渐渐化成一个白净的挂着几丝嘲讽之意的面孔，幻化成一个在海水中跳动的金黄色圆点。他把一顶金黄色的俏皮的帽檐上镶着花边的小草帽轻轻地放在墓碑上，然后掏出手绢擦擦眼睛，大步往下走去。他的耳边响起了羊羔咩咩的叫声，2头小牛犊追逐着从他眼前窜过，窜到用钢筋水泥铸成的牛棚里，它们的肚皮上都长着一团洁白的花。